是不是我休了他之后，你就嫁给我？绝味儿，周官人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你休妻可以，这嫁妆总得还给人家吧？对，必须得还。你臭臭，我还的就是了。只是现在我手头上没有现钱，先写个欠条。这位花魁娘子啊，你看清楚了吗？ 他休妻连嫁妆都不想还，这种人你真想嫁给他吗？这有你什么事儿？我这宅子总值个几十万吧，大不了我把地契抵给你，行了吧？这差不多。这差不多。画押了。这有啥？ 来，这下跑不了了。汉儿，当着大家的面儿，我再问你一声，是不是我休了他之后，你就嫁给我？绝无二话。那你发个誓。我赵盼儿发誓，苍天在上，黄土在下，我赵盼儿愿嫁周蛇为妻，有违此誓，这是天大雷劈。 我这休书得看看，你要是上头写错了怎么办？不会有错，我写这个东西。秀儿，你要我怎么活呀？你这种人就配有媳妇儿。送一张，你也有今日。走，送娘子，别管他了。 咱什么时候成亲啊？你急什么？这宅子现在已经是他的了，总不能在这儿办吧？你先好好收拾收拾，待会儿跟我回香云楼，啊。好，那你等我，我马上来。 你们竟然合伙骗我！不是，走走走走。